刚才女儿觉得咳嗽啊，看到海上一艘船啊，颠簸啊，好像是那个浪的，本来是浪是这样嘛，但是它在这个高处，在浪尖上啊，在浪尖上，浪尖上啊晃啊。在浪尖上晃，在浪尖上晃。原来这个飞碟在转的时候，那个这边形那个旋木这边凹起来了。我知道了啊，我先把那个船推过去啊，推过去，离开了这个圈子了，离开了这个圈子就稳定下来了啊，船推出了这个圈子。然后呢，飞碟继续在那个地方，继续在那个地方，继续那个地方，原来是在那个地方，是那个船在玄武边上啊，在玄武边上，在玄武边上现在推出了玄武就稳定下来了，这节课就稳定下来了，稳定下来了是这么一回事，好，稳定下来了好，知道了，再见，再见，